先被归类是境外返台个案的这名30多岁男子，入境后超过一个月才出现症状。他在1月13号从美国返台，14天隔离期满裁检阴性，但后来胃不舒服，医院就医裁检，2月17号确诊 ，CT 值很高36，但他隔36天验出阳性，未来不排除被列为旧案。再度针对他2度裁检，那二度裁检的结果 PCR 是阴性，那同时他的血清抗体是阳性。那这代表可能他曾经有感染过，而个案也自述说呢，他12月中旬在美国有曾经确诊过。如果改成旧案，也会解除接触者框列。尽管他的户籍在新北，但足迹几乎都在台北移动。情人节当天，30多岁的确诊个案从早到晚足迹横跨双北，他一早先到中孝东路上面的苹果门市，接下来再到隔壁这间名耀百货逛 Uniqlo， 可以看到铁门已经拉下来，配合消毒，17号休管一天。到过的商家通通暂停。停营业一天，尤其个案几乎都搭捷运代步，中午再到永康街小园田日本料理吃饭大约半小时，之后短暂逛了茶店，就搭捷运到北车换板南线到江子翠，傍晚再到金站和星巴克，接着到楼上微秀影城看电影。隔天1月15号，他也在敦化北路上面的公园待了1个多小时，之后再到对面的蛋饼店用餐，之后从南京复兴搭捷运到西门转乘搭到江子翠。中午时间，个案到南京东路富霸王猪脚用餐，再搭226客运到北宜睡眠门诊看医生，也有到过抽生。下午到晚上出现在松江路咖啡馆和古亭站附近的无肉会所，几乎台北各区都有店家停业，就是因为确诊男子居检后采阴解隔，才短短3天，足迹就多达27个地方。TVBS 新闻时刻黄静怡台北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